如果你现在还没有买房，是否在午夜梦回的时候想要买一个老家附近的房子，或者是家庭成员开始慢慢增加了，想要买个自己的房子好好装点一下，于是这个家的画面就开始出现了，让你开始起心动念呢？嗨，你好，我是小范。这部影片我想跟你聊聊买房自住的规划。就像一开始说的，有个自己的家是不少人的梦想，但是碍于现在的房价高涨，自己的薪水跟资产又不高，那不知道什么时候买房，实质上的财务规划要怎么进行？如果你去找房仲，他们大都会告诉你，现在不买恐怕就来不及了，或是这个物件啊非常的稀有，你要是错过了，下次会等不到。更有人担心老了会没有房子住，以后没有人要租房给老人怎么办？我不知道这会不会困扰你，但是我相信在任何房价高涨的地区，这个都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这部影片我想着重在买房自住的考量，做比较深入的讨论，看看用什么样的方式比较符合个人的情形。但是这部影片我不会讨论如何选房子，因为这部分我真的不懂，我就单就财务准备的部分，并且用一个例子来说明。首先，我先想谈谈第一个，自住买或者是租房谁划算。在现在房价高涨的状况下，我会说租房是比较划算的，因为买房的钱它是可以用来投资的，来可以让人在未来的退休生活可以及早做好准备。我这边用一个例子来看好了，假设 Jason 他30岁了，他的年薪85万，存款200万，每年可以存24万，房租呢每个月花2万。那如果他用我在这一部影片所介绍的用 Cost Fire 的投资来规划的话，那么假设他预计他是60岁退休，他身上想要留50万的预备金，他把150万开始投入，用本频道建议的方式用美股 ETF 做指数化投资，他持续每个月投资2万元，那么他在51岁的时候就可以停止他的退休金计划咯，并且如愿的在60岁开始拿退休金。可是一旦 Jason 想要拿出钱来买房，那么刚刚这些计划就要重新考量了，这个部分稍后我会再谈。如果你想要进一步了解用美股 ETF 做指数化投资，你可以参考影片说明栏的免费教学。这里呢，我想讲的重点是第二个，先有退休规划再做买房的打算。我会建议先把退休的规划和自主买房当作各自独立的目标。没有做这件事情的可能情况就是，你有一天身上资产到了2000万，觉得说，我好像可以买房了。但是万一你的资产又突然掉到了1500万，这个时候你买房的冲动就要卡住了。因为退休金的准备通常使用的年限都是在你50-60岁以后，那在年轻的时候去做积极的配置，也就是呢，你能够承受中间这10-20年上下的波动风险。但是啊，买房不是，你可能会希望在5年内就要买到房子了，那这种规划呢，就会跟你退休的规划想的完全不一样。所以呢，有做好计划跟没有做好的结局就会差很多。你会看到有人突然发财而买车去买房，但是就一定会发生有人创业失败，经济不景气被裁员，他被迫卖车卖房。如果不要当这种人，那就要有计划的去分开，这个绝对就是最好的方式。但每个人一开始的钱都不多啊，我去分这么多的账户来看，似乎有一点不容易做到。那要怎么做比较好呢？我们以刚刚提的 Jason 为例好，我们可以细看原本他退休的计划，他是在50岁的时候资产会成长到大约350万元。Jason 这个时候他就可以想一下，如果我计划在35岁的时候拿出200万来买房，房贷30年，那么我在35岁剩下的150万，我持续去用 ETF 做指数化投资，透过我的试算，他把退休提领的时间延后5年到65岁 ，Cost Fire 也就是不用再存退休金的年纪，也延后了5年到了56岁。但是透过这个200万的投期款，再配上他本来2万元的租金，变成房贷的费用的话，我透过591房屋网站的试算，这里面贷款的时间跟利率输入以后，就算出了他能够买830万的房子，这就是一个以在目前生活的水准不影响他的生活情况下，把房租变房贷，延后5年退休下的估计。Jason 觉得他可以在这个小资阶段不用硬分出两个账户，而是计划在5年内看看资产是否顺利的成长到350万，说不定那个时候他的薪水更高啊，他可以把多出来的收入看似要增加他的房贷，那么他可以买的房子预算就会更高，或者是增加在他的退休金收入，那么他就不用多等5年。要是5年以后不如预期达不到350万，那就看看自己还有什么样的收入，或者是能否再等更久，有可能是另一半一起来负担，再来进行买房的计划，都能有效减轻马上买房的压力。不论怎么样啊，切记一定要先做好退休的规划，当然也要留有足够的生活预备金。那接下来第3点，充实房产的知识，确认需求。
除了我们刚刚前面讨论的房贷以外，知道了自己的能力以后，千万不要就以为我完成了买房的准备了，其实还有装修啦、税啦、维护啦、停车费啦、社区管理费、草皮的修剪等等，都要先估算好。这个消费在每个国家、每个地段都不同，你可以透过网络上的资讯去查清楚究竟还有什么样的花费，同时也要看看这是否会影响你的日常其他开销。对于挑选物件，你的想法会跟另外一半不同，这个时候就要做出各种需求的顺序，是要什么样的地段呢？你的生活机能是如何呢？你要不要有电梯呢？当你们越清楚这些要求，你就越不会浪费时间去看根本不适合自己的房子。那关于房价呢，也不是不可以去谈，也是可以由第一个从交易量的冷热，第二个从过去的交易的价格，你去来看看到底有多大的机会去谈到更好的价格。事实上这些部分如果觉得怕被骗的话，我觉得去买一堂买房课都是值得的，因为我们谈的是总价很高脱手交易很麻烦的房子，你透过买房课来增加选房子不让自己吃亏上当的结果来讲，这个绝对是一个划算的投资。因为人一辈子买房挑房的经验太少了，而房仲跟我们的利益本质上不同，也无法完全靠得住，除非你是房地产大亨，或者是本身从事房地产这个行业，才有可能对于买卖看房非常清楚。所以总结以上我谈到的第一个，自住买或租房谁划算，我认为租房是比较划算的，因为在房价高涨的年代，一开始把可以存下来的钱做退休规划的优势更高。第二个，先有退休规划再做买房打算，即便真的要买房，也建议先确定退休规划可以执行再来做买房的打算。这个部分也用一个例子来说明了，先用长期退休金的准备计划再来做变通部分拿来做买房时，可以怎么样来思考推算出自己的买房能力。至于退休规划和投资怎么做，可以参考影片说明栏的免费教学。第三个，充实房产知识，确认需求，推算自己的买房能力只是第一步，在选房上的技巧跟考虑还要下很多的功夫。建议可以透过买房课来加强自己这方面的知识，才会买到满意的房子。因为毕竟它的价格高，也不容易转手。过去我自己一开始买房间也是经验不足，我也很怕被骗。后来是透过对房地产很有经验的朋友的推荐，再加上我的另一半一直想要买房，算完还款能力以后就直接去看房买房了。也是被房仲讲物件很稀少，但是也是跟朋友确定以后就快速下定了。但是当时啊，我就不敢砍价，也被电话里面那个到不了现场的朋友念了好几句啊。以我当时的程度，一般的顺序就会像这样的图，从中间的买房，接下来的看房，计算还款能力，最后就来个求神问卜。幸运的是我不是问神啊，我问的是一个信得过的专家，他在当地已经做过多次的买卖，这些房仲他也熟，也不敢骗他。事后证明至少地点没有选错啊。可是现在来看，我当时的决定实在是太快了。而这部影片建议的方式是像这张图一样，先想想自己是否要买房还是租房即可，接下来还款能力的计算也是在更长远的退休计划之下，看看能否支持买房，再来充实房产的知识，了解的需求，最后才是看房，或算是求神问卜，得个心安也 OK。 这整体的过程会更为自己所掌握，毕竟买房自住是很重要而且成本相当高的项目，个人的理性跟感情的因素都要照顾到，没什么不好。最后还有一说是老人租房不容易，所以在人老之前一定要买房，这个我并不同意。一来房东真的怕的是房客租不起租金啊，但是实际上谁说未来老人都是经济困难的情形呢？在人口负成长的社会，以后老人人口只会比年轻人更多啊，更有钱更有可能租得起，房东甚至未来不租老人恐怕都租不出去了。我认为冷静的面对现实，就是现在的房价真的过高了，在负担不起的时间就不适合让自己变成乌奴，让自己失去体验人生，甚至不敢大步去创业转职，这样的损失会更大更多。而且如果你真的觉得房地产是一个可以投资的项目，我也建议用 REITs 的方式来做，这部影片我就有说明了，用指数化的方式来投资是最方便的。一般来说，不但享有房地产和上市公司不一样的特性，更不用去负担挑选物件等等这种专业度很高的问题。那在我身后的这个小屋呢，就是以前欧洲人第一批来到澳洲开垦所建的，现在变成一个参观的景点，正在整修，带你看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走进来，来看看这一栋来澳洲开垦的时候盖的比较豪华的小屋是长什么样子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的烟囱，下面这边就是他们以前欧洲人煮饭的炉子啦，那旁边是放木材，那这边可能是以前是取火，因为这边冬天的时候还蛮冷的。那走进来，因为这边的家具啊目前还没有再摆进来，哦，这个应该也是封起来，以前应该也是烤火的地方。这是从外面看过来的情况，
然后这边有一个水槽，这个水槽应该是以前让马还是其他牲畜喝水的部分吧。这边就是这边大致上的介绍。最后我想调查一下，如果你有买自住房的话，房贷占的收入比是 A 15% 以下 ，B 16-30%，C 31-45%，D 46% 以上。欢迎留言告诉我，有些人会建议这个部分要占到30%或者是40%以下。我认为这还是要视个人情况啊。拥有自己的第一间房子是许多人生涯成就的梦想之一。我希望这部影片能对首购族帮到一点作用。如果你觉得影片不错，那就记得按赞、留言或分享，这样子会让 YouTube 了解，要推送相关的讯息给你。同时，也可以让这部影片推送给更多的同好，进而得到更广泛的讨论。那如果你对于投资理财、资产配置和被动收入有兴趣的话，请记得按下右下角的订阅还有小铃铛，并且选择全部通知，就不会错过我所有影片哦。我是小范，我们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